刚才本来要带大家进去看一下这个儿童玩具的这个图书馆里面有些什么，不过在门口的地方被挡下来了，因为刚好这个时间啊，就是中午12点到1点是这个图书馆休息清洁的一个时间，所以你如果过来的话，要记得哦，在中午的时间这边是会休息的啊。你可以看到这个儿童玩具图书馆啊，它总共有分成这么多栋。这边的话，一共有7栋的这个建筑，每一栋建筑的话都有不同的一些功能跟一些设施和活动，可以让小朋友来参加哦。这边还很贴心的设置了这个置物柜，可以让爸爸妈妈跟小朋友的东西可以暂时放在这边。你好，请问这个几岁小朋友适合？7岁以下。7岁以下。对。如果比较大的小朋友的话，建议到积木馆去玩。积木馆。积木馆那边还有绘图区，还有那个小机器人是定区，还有一个生态区跟图书馆。那个是要预约还是可以直接过去就可以吗？直接过去，可是像积木的话要带证件，像身份证、借书证。因为要借那个。对，所以要压玩具那个。OK。要压证件，然后是定区也是一样，要压证件。好。对。好，谢谢。儿童玩具图书馆的旁边就有这样子的一个步道很棒哎！走，我们再往前去带大家看一下。你看，不止这样子哦，这边的话，刚刚我们过去是森林广场，你看前面还有一个森林学堂，从这个地方进去。我刚才发现这边不只有儿童玩具图书馆，这里同时也是一个叫做八块厝的一个文化的聚散地。我们来看一下。哇塞，这边还蛮不错的。它里面的话有几栋建筑物，这边有做一些关于民俗艺术的一些展览。
在这个8块厝的民俗大街里面在假日会有这个举办一些市集的活动那可不可以过来这边参与啦？哇，这边真的超级舒服的，哇，难怪看到很多这个在地的这些婆婆妈妈，还有很多长辈都会来这个大南森林公园，来这边散步，来这边走一走，哇，真的是很棒。这里真的超漂亮的哎，给各位看一下，真是很漂亮。没想到在大南森林公园这边有儿童的图书馆，还有大南图书馆之外，还有刚刚各位看到这个8块厝的这个民俗艺术村。你看旁边的这个森林公园，真的超级漂亮，真的有空可以来这边走一走。OK， 好了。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那我们下次见，拜拜。